来，星星坐这儿。那我泼谁呀、啊？你泼他呀。泼他就是我不泼也泼的人，对吧？嗯、对，不泼我、啊。不泼。你想泼也可以泼。哦，对，我泼他。然后他泼我吗？他泼我吗？他不泼你，他不泼你。你们只负责泼对方玩的人。来，第一时间可以先放一杯水放在这儿，但是如果小远输了，你记得要拿这个帮他挡脸，好吗？哦，我挡是吧？啊，对呀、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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啊啊。没事，挡不住也没关系。对对对，但不可以两个都拿哦。对。好，我们抢五，先接到五分的那一队获胜。好紧张。来，我们先石头剪刀布决定攻守顺序。石头剪刀，走你。好，请哥这边先攻。好，怎么样？好，怎么样？三二一，看这边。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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赢了。看这边。我破到了吗？太棒了，破到了泽林。为什么我擦的是你啊，泽林？是这样，因为你挺快的，但是因为对方也很快挡住了、哦，所以水就溅出来了。我没破到你们吧？没有没有没有。现在你们积一分。对，这是我玩这个游戏第一次被破。我知道，我知道。谢恩提。刚刚是小远赢了，所以呢，现在是小醒进攻，来，来，三二一，看这边，三二一，看这边，三二一，看这边，呀，哇，看这边，呀，哇，哇，是这个节奏，看明白了吗？就是这个节奏，哥，没事。没事吧？好吗？又准又慢，我看不见了。没事吧，哥？他在流泪，你怎么哭了？我太难了。哇，刚才这滴泪还看得清我吗，远哥？不然你来打我。没关系，没关系，没关系。不怪不怪不怪，非常好，就是这个节奏，因为他非常快。一个是他，还有秦霄贤。这两位是我们目前这边的职业选手。哦，难怪我感觉安全感拉满啊。拉满了，拉满了。好，现在张远进攻，来，三二一，看这边，三二一，看这边，你怎么自己有毛巾啊？我又流泪了。远哥说他流泪了，他又流泪了。我流泪了，我哭了，我又哭了。好，来，现在张远再输一分，现在二比一，张远继续进攻，来拿下啊，小远。三二一，看这边。三二一，看这边。三二一，看这边。看这边，漂亮，漂亮。看这边。再坚定一点，虞书欣总是不忍看醒哥被泼的场景。没关系，你要学习他的手法，你知道吗？坚定一点，想想远哥。我想一想，如果我输，我一定要。对你其实低头是好的，是吧？就算输了，也是被浇到头。你不要被他诱导，他在暗示你方向，你是要赢。对，好，现在二比二平，苏醒进攻。好，三二一，看这边。三二一，看这边。三二一，看这边。看二一，看这边。三二一，看这边。漂亮！漂亮！我为什么要低头？不要低头，要抬头，张开嘴。
行领先，张远进攻。三二一，看这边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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二一，看这边。哎呦，是这样的，苏醒赢了，冰城心犹豫了，犹豫了，对，犹豫了，犹豫什么？因为苏醒的防守提高了。好，现在四比二，到五局是赢的。对，你现在赛点，来，张远进攻，来，三二一，看这边。你婆不要，你不要躲，看着她的脸呀！你现在速度上去了，现在要对准脸看着她婆，看着她婆。啊！哇！你就你简直就看着她，就看着她，然后你看着她。来，重新拍一下这边，再来一次，补录一条，哎，补录一条，补录一条，补录一条，保一条，保一条。你们都是什么人？好，来，现在苏醒进攻，四比三。好，来。三二一，看这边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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Yes！ 哎，确实是犹豫了。确实是他摆了两下，他先看的右边，然后才挪过去的。瞬间假动作，是吧？好，现在四平。四平，真正的赛点来了。上一次也是玩到赛点，然后上一次我记得我赢的时候是在赛点的时候求助了队友的帮助。嗯，因为现在是我先发起嘛，一击即中。我问一下我的队友们，我问一下我的队友，对张远的了解，告诉我方向，你别停。以我对张远的了解，好，哎，你在这儿，为什么现在还有技术暂停这个环节了呢？因为我们的比赛越来越有规模了。OK， 他会往上躲。因为他觉得往上，我先攻击，你上就一把上上上，因为他我反而觉得他会往下，他想保自己的妆容。抬头，抬头，绝不低头。好，好，左。我觉得是上啊，我觉得是上。两个人跟我说了四个答案都不一样，那就漂亮了。好，那现在决胜局。我觉得是上啊，左。抬头，绝不低头。我要吓晕了，我已经不要紧张，不要紧张，不要紧张，不要活就完了。来，三二一，看这边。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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三二一，门。三二一，门。别慌，别慌，别慌，没事，没事，没事。紧张的要吐了，我知道。好，来来来来来，好，来远哥，来。三二一，看这边。漂亮。三二一，看这边。你看这边，漂亮，漂亮，活到了，绝地反击，披荆斩棘，漂亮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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好，好，行行，因为你赢了，所以你得继续战，然后上场的是月星，泼的是雪琴，然后玩的是老琴，来吧，好，来啊，准备，石头剪刀布决定谁先攻，石头剪刀布，好，来，啊，老琴先攻。老秦先攻，来，三二一，看这边，三二一，看这边，三二一，看这边，漂亮，三二一，看这边。冷冷的冰雨在脸上胡乱打，漂亮，哇，你会愿意接受最痛的意外？不用，不用，不用，接着来。来来来来来，王月星进攻，王月星进攻，一比零，来，一二三，看这边，漂亮，哦哟，一二三，看这边，一二三，看这边，漂亮，
能不能换大杯子？可以换大杯子。换大杯子。哇！加水了，我的天哪！咱们老二真的，我的妈！来了，钱满上满上。欣欣是不是压力更大了？现在？对，如果我玩一把我不行的话，我要派出我们吴峰更高阶层的妹。对，让浅浅来是不是？我先来。OK， 好。现在一比一平，秦霄贤进攻。秦霄贤进攻。来，三二一，看这边。三二一，看这边。漂亮。帅了 ！I'm sorry。我怎么觉得你比较舍得泼老秦啊？因为我玩出了经验。我懂了，他拿苏醒练手练会了来泼你，是这个逻辑是吧？是是是是。好，来吧来吧，好。现在我怕我太强了，不如让对让小小来，让小小来一次。来来来来，加油！小小，你可以的。我就跟你说泼，然后你就泼。对，好，加油加油！好，来了，加油！先拿好啊，二比一了，老秦加油！干啥呢？等一下，等一下，等一下！干啥呢？等一下，等一下，等一下！干啥呢？干啥呢？妹妹，妹妹，你手干回来一个。不急不急，你先拿这个，因为没准你们能赢呢，对吧？对。别害怕，勇敢的泼出去，对吧？好，来，老秦进攻，来啊，来，三二一，看这边，三二一，看这边，三二一，看这边，什么意思？庆祝一下，理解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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庆祝一下，庆祝一下，我们这组杀心有多重？来来来来来，好来，来，上好了，三二一，这边，三二一，这边，三二一。三二一，三二一，等一下，等一下，不是，等一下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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我觉得有存疑啊！哎，扑，对对对，上去了，上去了，扑，他斜的。我说一句，我说一句，确实月薪的头有一个往上再往偏的浮现，对。三二一这边，三二一这边。我觉得这个还算二平，现在王月薪进攻，二平了啊！来，王月薪进攻，来，加油！准备好泼他！来，来，三二一，进！泼！哇！三二一，进！泼！哇！三二一，进！泼！泼！哇！啊！孩子，厉害厉害的！好，来吧！好，现在三比二。三二一，看这边！三二一，这边！三二一，这边！漂亮！这边！漂亮！这边！徐兆玄是我们目前这边的职业选手。破他！哎，小小上手之后，现在已经开始觉得还剩了点，还。三二一，这边。对，看见没有？小小根本就没泼出去，然后一半洒在我身上。哎呀，天哪！加油加油！现在四比二，四比二，加油，老秦。来，三二一，看这边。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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漂亮！哇！哈哈哈哈哈哈！哈哈哈哈哈哈！还补了一刀，补一刀，还得补一刀，爽！可以可以可以，上面泼了一波，看你打都泼下面。四比三，好，老秦抓住了这个赛点，现在王月薪进攻，来加油！
准备好没有，老秦？准备好了，来，三二一，开始！完了！三二一，开始！三二一，开始！恭喜我们的王栎鑫获得胜利！王栎鑫获得胜利！你们有听到吗？第一轮要进攻的是林一和程磊，要防守的是浩存和瑞瑞。有请。你练一下，你练一下。我练这个。盾也得拿，弟弟。人家练的是这个，你为什么练的是这个？对，你试试这只手呢，你试试这只手呢，对你这只手呢，对啊，你手长啊，没关系。好，现在我们要准备石头剪刀布，赢的人先攻。石头剪刀布，加油啊！好，林云先攻。好，开始。三二一，看这边。三二一，看这边。光。哇！三二一，看这边。光。哇！看这边。这个好厉害，挡也挡了，泼也泼到了。为什么？为什么挡点还湿呢？没事。现在是程磊记一分，好，零一继续进攻。开始吗？开始，加油！三一看这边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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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泼泼泼！三一看这边，泼泼泼！放放放！你在干嘛？在干嘛？我没挡住。泽林，有没有刚才这一段发生了卡顿？对，好卡，好卡。因为他们每玩一局，浩存都会拿一个东西。三一看这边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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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放放放！哎呀！浩存泼那一下，我以为他被电击了。好，可以的。现在双方平局，1-1，然后程磊进攻。OK， 来，做好准备啊！好，三二一，看这边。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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看这边，漂亮！哇！看这边，漂亮！哇！看这边，哇！这一把中了。怎么剪的呢？有可能是输了的苦涩吧。可能是我的泪水。可能是你的泪水，有可能。2-1。2-1，现在零一进攻。三二一，看这边。三二一，看这边。三二一，看这边。漂亮！哇！看这边。漂亮！哇！好嘞！看这边。漂亮！哦哟！漂亮，终于破住了。我怎么老是？我们瑞瑞可能主打的还是进攻，浩存的速度上来了，朋友们。对。下次如果水泼我，你也不用举了，你直接对不起哥就好了，好吗？好吗？不用去做这个手势。浩存已经算慢的了，瑞瑞更慢。二平，来，现在程磊进攻。三二一，看这边。三一看这边。三一看这边。三一看这边，三一看这边，进攻！瑞瑞刚才心里有一句话，来都来了，总得意思意思。你刚才那一下很烦人呢，那一下真的很烦人，以为这集播完了，后面还有一股劲。好，但不管怎么样，程磊拿回一分，现在场上比分3-2。现在零一进攻，程磊领先。三二一，看这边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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哎呀，慢了，已经是最快的了，最快，真的很快了。但是还是他们积一分，现在是4-2。现在4-2，马上就赢了。但是零一抓住这个赛点就有机会。现在是零一进攻。
三二一，看这边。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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哇！三二一，看这边。哇！三二一，看这边。哇！好，程磊和田嘉瑞获胜。恭喜！好像看了四次左边林一。对对对。好，这一把呢，我们接下来要进攻的是涛涛和智胜，负责守护的是贺润和弟弟，开不开心？弟弟最爱泼了，我攻击他，你攻击不？你们俩是那个，对你坐外边来，导演坐这儿，把这个水加满。弟弟泼涛哥没压力吧？不是，涛哥，我先跟你背一下，他的这个反应真的特别快。没有，没有。没有来来来，好来啊！首先石头剪刀布，赢的人先攻。石头剪刀布，好，王子刀先攻。好来，三二一，看这边。哥哥哥哥，看这边。三二一，看这边。啊、三二一，看这边。泼他，对对对对，啊，懂了懂了懂了，对对对，是这样，不是哥哥哥哥，三二一，看这边啊，什么哥哥哥哥，哎，哥哥哥哥，好，现在智胜输一分，现在智胜进攻，来，我不会再输了，三二一，看这边啊，首先伸出来，智胜，你不会再输了，你首先出来，加油，智胜，说话呀。我们有五分呢，快点，行不行？人家在酝酿期，疼死了都要。三二一，看这边。三二一，看这边。三二一，看这边。哇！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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哇！哇！啊，好，好，好，也太快了，我错了，哥。贺润，你道歉错了人，你要跟智胜哥哥道歉，你不该泼他，他赢了。你们输了，你要拿盾牌防守。我没泼。你没泼，那他脸上的水哪来的？真的，贺润，我都没来得及高兴，一杯凉水就泼过来了。好，王子涛进攻。OK。OK， 三二一，看这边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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哈哈哈哈哈！好，好嘞，好，涛涛再进一分，再进一分，智胜进攻，三二一，看这边，三二一，看这边，三二一，看这边。三二一，看这边，看这边！哇，弟弟泼的太帅了，小丁是真快。我都已经为什么我一马上就会被泼？但是徐志胜，你能不能三二一看这边的时候不要像呼人巴掌一样呢？他真的他很赖皮，他总是玩延迟这一套，你知道吗？我反应慢，完蛋，我这把让你一把都赢不了。吓死我了。该我了是吧？对，该涛哥。Okay, 现在他领先啊，涛哥你就拉回来啊。OK， 我知道。三二一，看这边。三二一，看这边。三二一，看这边。那个人可以不用起来。三二一，看这边。三二一，看这边。看这边。哇！看这边。看这边。哇哇哇！全部挡住！哇，这个好爽啊！我跟你说，这是我见过的进攻和那个防守那个 timing 抓最默契的，好帅啊！关键每次都弹到我涛哥脸上。是，子涛，那个徐志胜好像只会看上面。不要急，不要给他急。别急，行，好，找徐志胜进攻。谁领先？现在你赢了三分，涛涛赢了两分。是的。现在你输，你进攻。我还领先。你刚才三比一领先，你现在三比二。不对了。没错没错。快点，快点，来，来啊，行，无所谓，给你。你别给我，给你，你别给我，不要，是我的，终究是我的。我靠！你别给我，你说清楚。好。现在场上比分三比二，到徐志胜进攻，来，来，
3-2还是他进攻？对对对，他刚输了呀。因为你们刚刚，因为他们刚刚输了，来。你给我看这边，你给我看这边。你给我看这边，看这边，看这边。弟弟只是泼了一杯水啊。这的，我很想知道为什么每次涛哥脸上有一杯水的时候，智胜脸上也有一杯。是这样的，这里有一个默默的，虽然在游戏当中不显山不论水，参与程度非常高，他叫王鹤润，他每次都能泼一杯。他每一次不管自己赢还是输都很激动。你为什么永远反应没有别人快？你快坐下吧，你反应快让我泼那么多，你快坐下吧。这都是我泼的。现在3-3，王子涛进攻来。3-2，你给我看，你我看。3-2，你给我看，你我看。过三了是不是过分了？不是，哥，我跟你说。你这个前摇太长了，不是，你最多是3-2，看着没？不是，你到底你3-2看着没？不要着急啊！你们谁也别说谁，弟俩都是有节奏的。我告诉你，刚才发生什么事？你的手离他太近，你挡住了他的头。OK， 他给你头。我知道了，来，3-2，你再看。不是。没说开始，你坐下。不是你听有主持人，你别老主持。来，我们第七轮比赛，有主持人。三平啊，没关系。哇！不急，没事。哇！来，涛哥进攻。3-2，看住啊！等一下。往后看算怎么回事啊？这边我这边。行，涛主，好，来，现在徐志胜来。3-2，你知道吗？3-2，你知道吗？这是不是不能赖皮啊？不能赖皮啊！你这样我要给你扣分了，志胜啊！来，到涛哥，到涛哥，来。3-2，看这边。3-2，看这边。不玩了，太赖皮了。哎，刚刚好像往上走了，是不是？来，我公正一点说，刚才确实有一个，反正我看到了，然后迪哥也看见了，他有一个往上的动势，然后再往下的。我们现在请那个导演组来裁判一下，刚才这个算是他积一分是不是？涛哥赢一分，我不信也可以。好，他先这样，反正他的结局只有一个，我得给。他不要我得给，我不管你要不要。好，那现在那这样好不好？那这样好不好？快点泼的。接下来我非常严格啊。接下来，不管是进攻的人还是防守的人，只要动作变形，我就判输。OK， 好吗 ？OK， 因为这个游戏才刚刚开始。好，来坐下吧，来坐下吧。好，不慌，来。3-2，看这边，这边，漂亮，看这边，漂亮。但我有丁。好，现在继续来，继续来。徐志胜进攻，4-3。徐志胜进攻，4-3。赛点了，赛点了，徐志胜，不要紧张。3-2，往这边。3-2，往这边。王鹤润参与度太高，没问题。好，来，王子涛进攻。3-2，看这边。啊！3-2，看这边。3-2，看这边。我终于快了，哥哥。哎呀，5-3，5-3，最后对不起哥哥，好，对不起，好，没事，好，志胜，没事，志胜非常棒，志胜非常棒了啊。